假面骑士 Geats 台词纪念版代扣开始接受预定了。那这次4个主角都各有一个台词道，4个呢都是强化前的代扣。Geats 比较特殊，由马格丹和推进器代扣2个组成，售价呢是7700日元。其他 Nago、Tycoon、Buffa 都是单个代扣，售价是3630日元到3850日元，其中 Nago 的最便宜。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台词纪念版和原来 DX 版本都有什么区别吧。首先外形方面都做了明显的优化，所有代扣呢都做了重新的涂装，色彩更加鲜艳，金属感也更强。那 Buffa 的代扣甚至连一些细节的颜色都变了，主要就是为了更加接近剧中的道具。然后就要单独说下马格丹和推进器代扣，那这2个代扣的手柄都加长了，比原来长了近30%之多，这下握上去应该更有手感了吧？其实呢，早在买 DX 版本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个手柄之后肯定会有所加强了。另外呢，除了 Nago 的代扣，其他3个代扣在外形上都做了全新的开模设计，一些组件的材质也都更换了。其实呢，最主要的目的就是为了增加这个台词音效的按钮。那 Nago 的代扣呢，因为按钮特别多，所以说就必须要增加了。那因此呢，导致它价格最为便宜。然后呢，台词套当然是少不了台词和音效的收入了。Geats 的2个代扣加起来一共收录了100句以上的台词，而其他的几位呢都只有50句以上的台词。另外呢，就是每个代扣都有台词加变声的音效。Geats 比较特殊一点，有2种台词加变声的音效模式。那除了一般的模式之外呢，还有呢就是最终化的特殊音效模式。除此之外 ，Geats 的推进器代扣还有一个特殊的功能，它呢收录了所有4个人在使用推进器代扣时的台词音效，还有变身时的台词加变声的音效。感觉这一个代扣就无敌了，真的 Geats 的这一套真的是必买啊！最后说一下所有代扣的提前购买特点，只要在8月27日到29日这3天内预定 ，Geats 呢送这枚 TV 版中从头到尾出镜率都很高的硬币。另外3个呢送的都一样，就是这个全黑的核心 ID， 好像是什么警备队的什么专用的 ID 啊。说实话，这个兴趣不太大。所以说呢，各位觉得买哪个，或者说哪几个比较好呢？那我这边肯定是会买 Geats 这一套，其他的呢还要再考虑一下。好的，本期的台词道就介绍这里，还记得点赞关注，下期不见不散。